我国的7名保钓人士选择跳入水中，游上了钓鱼岛，但在插上了中国的5星红旗后，他们被小日子的军警逮捕。当然，小日子自知理亏，在8月17日就释放了全部的中方人员，有7人直接乘坐的飞机回到了香港，另外1群人则回到了启丰2号上，驾驶着启丰2号于8月22日抵达香港，并且受到了民众的热烈欢迎。当然，这次保钓行动，14名爱国人士功不可没，但他们驾驶的启丰2号同样也是我国保钓的大功臣。而启丰2号自被购买以来，就一直是保钓船，并且参加了多次保钓行动。这是我国著名的保钓船启丰2号，它长30公尺，重达142吨，以68万港元的价格被香港保钓委员会购买，并且参加了多次保钓行动。从1996年